生是大概一分钟。谢谢美女学员，大家好，我是上下直播。最近我看到了，中国的观众们比较喜欢玩日系麻将啊，所以呢，今天的话我来玩这个雀机。我感觉啊，我这样的日本人不会输给中国的朋友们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我输了，我可以脱衣服，点炮了就可以脱，我不会输给他们。好，情况我觉得不是很好，这个西完全没有什么卵用。一万还可以，那我把八条扔掉。感觉现在，我觉得有可能这个合不了，但是不会，鞭炮，鞭炮不行。吃，这种东西我不吃。研究一下，这个我的下家基本上都是条子，是吧？啊，还有腕子的中间它会有的。那个对面的话，腕子吧，基本上腕子吧。腕子的话，我先，有可能我摸到了那个四万，还有六万的话，可以做一个一击四等这种东西，但是我觉得不行，所以早就放弃了。好。这种只有那个断腰酒吧，断腰，断腰，问题不大，问题不大，就轮到我了。应该现在不需要把北扔掉。不要吃，我可以自己拿得到。这个白色的也是薄牌，所以我尽量留着吧。我拿得到的东西全都是垃圾呀，我该怎么办？来啊，还行，2万，1万。这样我扔了一万之后会拿到2万是吧？哎呀，北，如果我一开始没有忍的话，三铜，铜子也不要，对。哎呀，真的，现在，刚才冷了三通之后，这种常见的啊。通过这种方式，我们测试一下自己的运气啊，就说明现在运气不是很好。起来，我这个样子的话，有点难，真的有点难。理解。好，问题来了，上家荔枝啊，他到底等什么呢？我不需要一铜，但是我们看看他冷掉的东西，他冷掉铜子比较少，有可能在等铜子，而且荔枝之后点炮了就加上一辈子的意，所以这里要安全一点。
那怎么写呢？一般来说，它扔掉的东西还有扔掉的东西的周围比较安全。比如说，它应该是扔了3万和4条，所以这附近的东西比较安全。而且它扔了2个8条和2个7条，按道理来说，我的安全牌是3万、5万还有条子，是吧？所以我要扔的是什么呢？6条吧。Oh my god!約束は約束だ。哎呀，真的哦！拿回来的全都是，拿来的全都是垃圾呀！我天哪！啊！可以吧？毕竟我接下来我也拿到了。没有一発了，最后一局一定要喝它，不然的话，我的身体虽然我还没有解封，但是要给你们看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倒牌也有，我天哪！我碰一下，弹腰，多啦多啦。最后一局了，有3役的话我会赢，所以我的目标就是弹腰多啦多啦。上家和对面的选手一样，他们谁合了谁赢，所以这次我也要碰。加速一下，还有我想等童子的4，因为上家和对面已经扔掉了童子的3、4、5，他们拿到了童子，可能就没有犹豫的扔掉，这样可能性比较高嘛。下家跟我的分数一样，如果要赢的话需要5000以上，所以我猜猜他去推对后加宝牌就完美，然后不、来了4万，不错嘛。俺中国人に勝てなかった。ただいま。悪い、お邪魔しました。悪い、お邪魔しました。おー、怪しいフチューバー。